慈济加拿大分会每个月举办一次经典读书会，志工梁玉燕分享在台湾担任慈大社会教育推广中心老师的心得，也邀请大家祝福在台湾台中生病的林义泽师兄。我们说修行若无道友，就敢那厝内无扫帚。慈济志工梁玉燕以一段谚语说明善知识的重要。这个故事呢？借此介绍了一位住在台湾台中市的慈济志工林义泽。义泽师兄呢，他不只是好言得到满厝边，佮好言得到满天边。1999年，梁玉燕受林义泽邀请到广播节目访谈而认识慈济。生命美学是什么呢？生命美学就是更促成了2014年回台探亲时，到慈大社会教育推广中心担任代课老师的机会。他用声音与大众结缘，在生命美学课程中发掘生活的点滴感动。纵然所见所闻难以避免纷扰的社会乱象，但林义泽赠送的静思语海报依然是修行道上的分享。义泽师兄，我们祝福你。我们去恭敬中求，飞越地平线传送祝福，让慈济加拿大分会的经典读书会有善法传千里，用心救无障碍的体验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梁敏敏、沈金泉，加拿大报道。